我们知道这里有神的同在 Amen。 我们在敬拜当中，我们会经历到神的同在，所以每一次当你专心的来敬拜，全心的来靠近他的时候，都会让你的生命不一样，你生命的领域跟你的眼界也都在不断的被更新跟扩宽 Amen。 圣经当中告诉我们说，当以色列的百姓他们还没有出埃及之前，神已经去到那个地方，神已经在旷野那里。当你今天还没有来到这里的时候，神已经在这里 Amen。 神已经在这里，他要来祝福你 Amen。 帮助我告诉你身边的人，神今天要来祝福你。当你愿意靠近他的时候，他的祝福是不吝啬的。我们知道我们的天父他是慷慨的神，他愿意将他的丰盛赏赐给我们，流淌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但是需要做的是，你要敞开你的心，拥抱天父的爱，不断的让他的生命在我们的里面来触动，来帮助我们不断的能够进入到更新当中。我们一起来看一处圣经，圣经在罗马书的12章2节这里讲的说，他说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叫你们查验何为神的善良、纯全、可喜悦的旨意。圣经罗马书的12章2节这里讲的说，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我们一起来说心意更新。那查验在这里讲的说，叫你们查验，我们一起来说查验。在这里我把查验理解为是敏锐，我们一起来说敏锐。敏锐什么？敏锐对神的作为的敏锐，对神话语的敏锐。那我们讲的说，我们生活在这个世界当中，神的要求，神的命令是要让我们不断的被更新的，是要让我们能够看到，我们不要停留在原来的那个光景当中，或者说不要让我们停留在原来的那个领域的里面。神让我们不断的被更新的，但是神的感动在我的里面，那我就需要敏锐神的带领。我们一起来说敏锐神的带领。如果你的里面不够敏锐，你没有办法能够更新的。更新不断的在我们的身边发生，更新不断的赏赐给我们，但是我不够敏锐，我看不见更新，我也没有办法能够踏入到更新的领域当中。我们今天每一个人都有美好的梦想，对未来都有美好的憧憬，但我们却在用过去的想法，或者说过去的生活模式来过今天的生活，而不是带着那个盼望或者说梦想来过今天的生活。我们对未来都有一个期待，我们对未来都有一个梦想，或者说你对你的将来都有一个美好的计划，但是你却在用原来过去的生活模式来过今天的生活，那你怎么能够进入到那个梦想当中呢？我们先来看一处圣经，这段圣经是在旧约当中，也是我们很熟悉的圣经，是在创世纪的第12章1节这里讲的说，他说耶和华对亚伯兰说，你要离开本地本族父家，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去。第2节说，我必叫你成为大国，我必赐福给你，叫你的名为大，你也要叫别人得福。为你祝福的，我必赐福与他；那咒诅你的，我必咒诅他。地上的万族都要因你得福。亚伯兰就照着耶和华的吩咐去了，罗得也和他同去。亚伯兰出哈兰的时候呢，年75岁。亚伯兰将他的妻子撒来和侄儿罗得，连他们在哈兰所积蓄的财物、所得的人口，都带往迦南地去。他们就到了迦南地。这段圣经让我们看到神对亚伯兰的呼召。在创世纪的12章1节这里讲的说，耶和华神对亚伯兰说，你要离开你的本地本族父家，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去。那这里讲的说，离开本地本族，也意味着说他要离开他的故乡，离开他已经很熟悉的生活环境，也预表着离开那个世界，离开那个原来的人际关系，离开原来的文化。亚伯兰要去到一个陌生的地方，他可能要学习新的语言，他可能要学习新的生活方式，就意味着对于他来讲的话，是一个新的挑战。我们每一个人都害怕有新的挑战，因为我们在舒适区，我已经明白，或者说我已经掌握在我原来的领域当中所有的操作。但是当我进入到一个新的领域当中的时候，那个是陌生的，那个会让我恐惧的，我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所以我们看到亚伯兰神呼召他的时候，他愿意起来。神告诉他说，你要离开你的本地本族，要断开所有你原来的生活方式、人际关系。
然后离开父家，指的离开父母、兄弟，或者说与自己有情欲的牵连，预表着肉体的邪情私欲。当我们被呼召、被拣选，离开这个世界，与基督联合，我们就要断开原来在我们生命当中的残累。阿们。跟你身边的说，断开原来的残累。神继续的告诉亚伯兰说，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去。在这里，神并没有告诉他是什么地方，这就需要他凭着信心一步一步的跟随神的带领。所以我们常常会讲的说，迷迷糊糊的开始，清清楚楚的行路。圣经腓立比书的1章6节，这里告诉我们讲说，他说我深信在你们心里动了善功的，我们一起来说，动了善功。谁在我们心里动了善功？神在我们心里动了善功。他说当神在我们里面动了善功的时候，必成全这功。我们一起再一次的来说，动了。那神已经做了这个动作，你对他动了这个动作有没有反应？我们常常期待，或者说我们渴慕神的作为，神的话语临到我们，带领我们前面的方向。但是当我们不能够敏锐他的话，我们就没有办法相信跟随。圣经很清楚给我们的应许，他说深信那在我们心里动了善功的。原来我们里面所发起来的一个想法，发起来的一个梦想，发起来的一个行动，是神在我们的里面动了功，那他必来成全这功。我们一起来说，他必成全。但是我需要敏锐，阿们，我需要知道那个是他在我里面动了善功。我们常常用我们自己的理性，这是不是神？这是不是神在我的里面动了善功？我们常常用我们自己的思维模式，用我们的理性来衡量神是不是你在我的里面，是不是我听错了？如果你的里面不够敏锐的话，你就会迟钝，你就没有办法能够立即的踏入到神的成全这功当中。所以我们需要敏锐他的话，需要相信并且来跟随。所以真实的信心必须是你先让神向你说话。倘若神没有向你说话，你的信心有可能是自信，不是圣经里的信心。所以信心的凭据不是看见或者说认识，而是在于得着神的话。阿们。帮助我告诉你身边的人，你需要得着神的话。利未教会告诉每一个弟兄姐妹，我们需要读经，我们需要在小组当中来打卡，好不好？再次问你身边的弟兄姐妹，你打卡了吗？那我们在小组当中要求弟兄姐妹每一天读4章圣经，可以在你的小组当中来打卡。那打卡为了不是监督你，而是为了督促你每一天都有神话语的供应。基督徒需要神话语的供应，阿们。每天我们需要吃，我们需要喝，但是我们属灵的生命是需要神话语的喂养的。所以你需要储存神的话。储存在哪里？储存在我的里面，不然神在你里面动了善功，你怎么能够知道啊？你没有神的话在你的里面的话，你都是世界的东西在你的里面，神动了善功，你不明白的，你不知道的，那个是被遮盖住的，是模糊的。所以你需要储存神的话在你的里面，这样你对神才会有一个敏锐。所以神对你说话，他必定会负你责任的。神对你说话，神向你说话，他会为着他的话来负责任。所以谁对你负责任很重要。跟你身边人说，谁对你负责任很重要。所以向你说话的，他会负你的责任。圣经里面告诉亚伯兰说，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去，这是一个呼召，这是一个意象。神呼召亚伯兰说，我要带领你离开你的本族，离开你的父家，往哪里去？这是神对他的一个呼召，给他的一个意象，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去。所以刚刚我们读到那段圣经的时候，神还没有先告诉他要到哪个里，神说我要指示你去到我所要指示的地去。亚伯兰就做了一个行动，什么？离开。 Amen。 我们一起来说离开，这是一个行动。 Amen。 所以利未教会里的每一个弟兄姐妹都是行动的，不是坐在那里的。 Amen。
是行动的，是运动起来的。所以亚伯兰他做了一个选择，行动起来。所以这是一个呼召，他很清楚知道这是来自神的呼召，来自神给他的意象。所以意象是圣灵把神永远的旨意向我们开启，神亲自开启他的带领，不然的话我们自己没有办法往前走的。所以他吸引我们，并且掌管我们一切的生活、言行与侍奉。所以意象是神给我们的使命。我们一起来说，意象是神给我的使命。梦想是自己给的，意象是来自神，梦想是自己给的。我憧憬一个未来，我憧憬在我的生活当中，我的家庭当中，或者说我的事业当中有一个美好的计划，这个是我的梦想。所以梦想是可以靠着自己努力拼搏来实现的，但是意象不是靠着自己想得到的，不是自己能够做得到的。所以意象跟梦想是不同的。我们一起来说，意象跟梦想不同。我们为着梦想拼搏，我们为着意象回应神。Amen。当你回应神的时候，神带领你进入到意象当中。所以当你有意象的时候，可以胜过不能够胜过的环境跟困难。当你有意象的时候，你可以建立核心的团队。当你有意象的时候，你可以胜过一切的仇敌。当你有意象的时候，可以带来使命跟有价值的人生。Amen。跟你身边人说，你要过有价值的人生吗？所以你需要有意象。城市六一教会的意象是什么？大声的来一起说，城市六一教会的意象是什么？城市会幕转化时代，这个是利未教会的意象。当我们第一天开始来宣告我们教会的意象的时候，我相信我们所有的人都会有一个想法，这好像太难了，或者说这好像太远了，跟我们好像不着边。城市会幕要转化这个时代，转化哪个时代？这个时代，这间教会要做的侍奉、做的工作、做的目标、做的那个方向是要做什么呢？转化这个时代。对于我们每一个人来讲，我觉得都很远，但是我们不断的在宣告，大声的宣告会让我们有信心。会让谁有信心？会让我有信心。Amen。我们一起来说，大声的宣告会让我自己有信心。所以我也鼓励我们每一个宝贝的弟兄姐妹，当你祷告的时候，我鼓励你大声的来祷告。当你大声祷告的时候，宣告出来的时候，你可以听见自己说的话，那个话语会让你有信心。当你敬拜的时候，我鼓励你大声的敬拜。你是唱给神的，但是你是在宣告神的话，宣告神的作为，会让你自己有信心。那你说我默默的祷告可不可以？我小声的唱诗行不行？可以。但是我鼓励你可以大声，因为那个可以挑旺你的信心。所以下一次祷告的时候，我渴望每一个人是大声的吗？每一个人都是大声的。敬拜的时候，把你的手举得最高，脚尖牵起来。神啊，我要够到你，我要被你触摸，我要被你触碰，这样我的生命才能够发生改变。Amen。那你说我这样站在那里行不行？可以。神渴望我们带着热情，神渴望我们带着激情。所以你到一间教会的时候，这间教会没有热情、没有激情的时候，你也会很难待得下去的。这间教会是带着火的，你说大家愿不愿意来？愿意。今天早上在敬拜当中的时候，我感受到在我们中间有一团火，在我们中间有很多的木材在那个地方，但是很多人不愿意进到那个木材当中。你可能认为你自己是一团火，但是你自己在那个地方的时候，你没有办法继续的燃烧，你需要参与到那个火堆当中，大家一起参与在那个火堆的里面，才能够继续的燃烧，不断的被燃烧起来。Amen。所以城市会幕转化时代是我们教会的意向。透过这间教会，我们要影响我们的周边，透过我的生命，我要影响到我的家庭。这是神给我们教会的意向。所以因着这样的一个意向，我们要建立怎样的一个教会呢？是要建立一个荣美的教会。我们一起来说，荣美的教会。我们要建立怎么样的教会？就是荣美的。什么是荣？有力量，有影响力，能改变人的心。Amen。什么是荣？有力量的，有影响力的，能够改变人的心，能够触动人的心的。
美是什么？美是有爱，是带着爱的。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意象下，我们会成为怎么样的一个人？口甜、心甜、脸甜的人。我是进入幔内，出到营外，有使命的人。我们要建立健康、荣美、国度、时代性的教会。因此我要成为一个怎么样的人？卓越的人。我有卓越的人生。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意象当中，它改变我的生活。当你让这样的一个意象在你的生命当中的时候，他说口甜、心甜、脸甜，那个是我的生活。我的生活当中要呈现出来的是真实显露出来的，口是甜的，心是甜的，脸是甜的。 Amen。 当你走到这间教会的时候，你会看到我们楼下的接待，他会用热情来招待你，他会用那个笑脸来欢迎你的。这是我生活当中真实要显露出来的。我要进入到幔内，出到营外，有使命。这个是我有梦想，我有目标，我需要把爱带给人。什么叫进入幔内？进到神的同在当中，然后带着神的爱离开，带着神的爱出去，把那个爱要给更多的人，把爱带给人，把人再带到爱的里面。当你这样做的时候，你就能够吸引到更多的人。所以我们要建立健康、荣美、国度时代型的教会。我的眼界要不断的被扩宽。我是一个卓越的人，我有卓越的人生，那这个是我的人生是不一样的。因着什么不一样？因着这个意象，因着这个意象，因着这个呼召在我的里面，我的人生不一样了。阿们。跟你身边人说，越是跟随越是不一样。所以意象是活的，意象是活的，是有生命的。意象会产生不妥协的使命，是具有最强的粘合力，它会不断的增长，它会让人能够成熟。以弗所书的5章27节，这里讲的说，我可以献给自己做个荣耀的教会。所以我们要把荣耀的教会献给神，毫无玷污、皱纹等类的病，乃是圣洁没有瑕疵的。我们要献给基督的是荣美的教会，荣美的生命。所以我的生活当中就可以呈现出来的。这间教会要把什么样的形象献给基督？荣美的。我是这间教会，教会不是这一个建筑物，教会是我们。我们要把荣美的教会献给神，因此我的生命要呈现出什么？荣美。跟你身边的人说，你的生命要呈现出荣美。还记得我们刚讲的荣美吗？荣是有力量的，是有影响力的，美是有爱的，这要在我的生命当中呈现出来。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意象当中，它是可以帮助我们不断的能够来成长的。所以神告诉亚伯兰说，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方去。如果你要知道你要往哪里去，你必须很清楚的知道那是从神来的。神给你的指示可能不是要让你去改变整个世界，或者说改变整个民族，它有可能是要改变你生命当中的某一个领域，或者说你当下需要做的一个决定，我需要从神那里来的指示，或者说我做的某一个服事的一个事工，或者说我和某一个人的和解等等，这一些都要从神而来。 Amen。 这是指示，这是呼召，这是他给我的意象。圣经箴言书的29章18节这里讲的说，他说没有意象，民就放肆，为遵守律法的便为有福。圣经当中告诉我们说，我们需要有梦想，我们需要有意象，我们需要有目标。圣经说，如果没有目标，没有意象的话，民就放肆。放肆在这里讲的说，是任意而为，缺乏约束，没有准则。神给了我们一个准则，什么准则？为遵守律法的便为有福。所以你前提是需要有意向，因为你没有意向，你就任意而为。你没有意向，你不知道往哪里走。当你有意向了的时候，那个准则就开始在你的里面，什么？遵守他的律法便为有福。我们一起来读箴言书的29章18节，成为你的祝福。来，没有意向，民就放肆，为遵守律法的便为有福。所以我们教会的意向是什么？
城市会幕转化时代。如果你没有意向，你就跟着有意向的走。跟你身边的人说，如果没有意向，跟着有意向的走。当你跟着这个意向走的时候，你就会经历祝福，经历美好的丰盛。我们待会会看到，他没有意向，但是他会跟着别人的意向走，他依然蒙受祝福。我们继续的来看神的祝福。当你有意向的时候，当你跟随这个意向，跟随这个呼召的时候，你就发现是有祝福的，是有不断带领的。在创世纪的12章的2节，这里讲的说，他说，我要必叫你成为大国，我必赐福给你，叫你的名为大，你也叫别人得福。为你祝福的，我必赐福与他；那咒诅你的，我必咒诅他。地上的万族都要因你得福。在这里，神给亚伯兰有一个7层的祝福，就是因着亚伯兰愿意跟随神的呼召。所以今天愿意跟随神呼召的人，神今天也要将这样的一个祝福赏赐给我们。我们一起来，必叫你成为大国。这是神给亚伯兰的第1层祝福，必叫你成为大国。第2，必赐福给你。第3，叫你的名为大，你也要叫别人得福。为你祝福的，我必赐福与他；那咒诅你的，我必咒诅他。地上的万族都因你得福。亚伯兰回应神的呼召，神给他这样7层的祝福。当我们今天回应神的呼召，神也要将这样的祝福赏赐给我们。Amen。神也要将这样的祝福给我们，必叫我们成为大国。成为什么样的大国？在天如在地的国。Amen。所以圣经里面告诉我们说，愿你的国降临。那个国降临在哪里？在我的生命当中显明这个国，显明这个国的丰盛。所以他必赐福给我们，也要叫我们的名为大，要叫我们可以成为别人的祝福。圣经里面第6个祝福讲了什么？那咒诅你的，我必咒诅他。阿们。那咒诅你的，我必咒诅他；那伤害你的，我必伤害他。哇，这太过瘾了。好，圣经里面告诉我们说，伸冤在神，是不是啊？哇，每次开始来宣告，当有人惹到你的时候，你就宣告，那咒诅我的，神必咒诅他。所以你不要自己去伸冤，你不要自己去跟他对着骂，因为那个对你的生命不好的。那你说我可以这样吗？圣经里面不讲的说不能够去咒诅人吗？圣经里面讲的说，神要来咒诅他，神要来找麻烦，找他的，是不是啊？圣经当中告诉我们说，我们是神的殿。阿们。我们是神的殿，你爱神的殿的时候，神也爱你。当人伤害这殿的时候，神伤害那个人。所以神是站在我们这一边的，所以我们是很划算的，是吧？所以你需要来跟随这个意向，你需要来跟随这个意向，紧紧的来跟随。我们继续的来看，如果凭着信心遵行神的话，当我们凭着信心，神把那个意向放在我们的里面，我们跟随神的时候，我们就开始有意向，有祝福，还有带领。要不要行动？要不要行动？立即的行动，还是观察观察再看一看？亚伯兰让我们看到的，他是立即的行动，是不是立即的行动？创世纪的12章4节，亚伯兰就照着耶和华的吩咐去了，罗德也和他同去。我们一起来说，罗德也和他同去。罗德有没有意向？你说罗德有没有意向？啊？罗德也有，罗德的意向是跟着亚伯兰，是不是啊？亚伯兰有没有意向？有。亚伯兰的意向来自谁？来自神。所以亚伯兰跟随神的意向，罗德跟随亚伯兰。利未教会是跟随神，神给意向给利未教会，你跟随什么？跟随利未教会。所以那个祝福会临到你的。我们会继续来看，你看罗德没有意向，但是他会因着亚伯兰得到很丰盛的祝福。创世纪的12章5节，这里讲的说，亚伯兰将他的妻子撒来跟支埃罗德，连他们在哈兰所积蓄的财物，所得的人口都带往迦南地去，他们就到了迦南地。第6节，亚伯兰经过那地，到了示剑地方摩利橡树那里，那时迦南人住在那地。神呼召了亚伯兰，亚伯兰带着他的家人开始去走，神继续的指示他往
那个地方去，到了迦南地。这里圣经里面讲的说，就到了迦南地。我们一起来说，就到了迦南地。这里的一个就字是表明亚伯兰因着信而肯立时的顺服，立即的顺服。那这是亚伯兰他一生的特征啊，及时的顺服神。虽然亚伯兰他有失败，虽然他会有软弱，但是他不断的在这个过程当中学习及时的顺服，照着耶和华吩咐去了。他没有问神为什么去，也没有问要到哪里去，神怎样的吩咐他就怎样的照着做。这是亚伯兰他生命当中的旅程，给我们每一个人要学习的榜样。所以当我不断的在看亚伯兰他的整个的过程的时候，我就在想着说，我的人生好像是在他的这样的一个影子当中被照出来，被显明出来。立时的顺服，及时的顺服，当下的顺服，有时候是很难的，因为我们有太多的理性，太多的想法，有太多的观点，我需要来慢慢的去想一想。但是对于亚伯兰来讲，在中东地区，我有看到那个背景，中东地区他们的那一个家族，像亚伯兰他们来讲的话，他将来要继承他整个家族的财产的。那他离开那个家族的时候，就意味着要断掉从他家族当中应当承受的所有的产业。所以亚伯兰他选择离开的时候，是在神说你要离开的时候他就离开了，没有跟他讲的说要到哪里，或者说要做什么。神说你要离开，他就做了这个选择离开。所以他有一个及时的顺服。我们教会这段时间有一个很爱主的弟兄给我们教会奉献了一辆车这辆车呢因为有一次我开着我们教会的那一个面包车在那个修车铺里面去修车，然后他在那里给我聊天他一直说，那你们一直都用这样的一个破车，他说我有一个感动，我想奉献一辆车给你们教会。他就问我，他说你们教会那个车都是谁的？我说就有一个面包车是我们教会的，那其他的车呢都是有一个老师他留在这里让我们把它管理一下，因为他来了之后还要被拿走的那他说他一开始给我打电话的时候呢，那他讲的说你要看一看金杯就是金杯车，一个也是比我们那个面包车要好一点的他让我去看一下，他说你为这个事情来祷告我说好呀，可以的。然后过2天他又给我打电话说，他说金杯就不要看了，那个有点太次了，太不好了。他说我要给神，我就要给新的第一手我们一起来说第一手的那这个弟兄就开始要断掉了原本要给一个二手的金杯车，他讲的说我不要给二手的给神，我要给第一手的给神。他说为什么现在很多的弟兄姐妹总是把二手的给神？我说第一手的都被巴比伦掳去了，所以都是第二手的第三手的才来到教会的他说那我不要，我要给神第一手的那他就跟我讲的说你去看车，让我去到 4S 店去看车。他很着急，他跟我规定了一个时间，他说要在圣诞节之前把车买下来，所以你抓紧时间去看车。所以我又去排时间，我又去看车。当我去看车看完一圈了之后，他回来告诉我说，他说我心里面的数字是9万以内，9万以内的车你去看，把所有的办好了就9万块钱那我去看了之后呢也看好了差不多了，但是呢我想着说如果能够稍微提升一点，我们可以弄个稍微商务7座，那有一些老师或者怎么样我们可以接待都比较方便。一次性弄好了之后呢，那我们就不用再去更换了那当我去看完车之后，心里的那个数字已经定好了，这个车落地所有的全款要14万，但是他说9万块说9万块。那我就在想，我跟牧师商量，我说那弟兄讲了说他只要9万，我看了一辆车14万，所有都弄好。他说那怎么弄呢？要不要跟弟兄讲一下，那我们就他拿那个9万就行了，我们自己再想想办法，把这个车一步到位就行了
当那个弟兄又发信息跟我说，你去看车看好了没有？我说看好了。他说你看什么车？我说我看了一个叫广汽的车啊。他说得多少钱？我说落地差不多要14万。他说是，我也在看这个车，我也在看这个车。他说你看一下配置，如果算起来的话到底要多少钱？我说那个跟他们去聊的时候要14万，如果谈下来的话可以13万多吧，差不多。他说你继续去谈，谈多少我转给你多少。他说你谈多少我转多少给你。那最终我把那个车子谈下来之后，他跟我一起去提的车啊，总共弄完再加上车的第一箱油，刚好14万啊，刚好14万，好不好？我们将荣耀归给神 ，Amen。这个弟兄不是我们教会的，他是偶然一次的机会来到我们教会当中。那一次我们在开会，他是外教会的弟兄，所以呢，我们开会呢是不允许他参与的，他就在楼下坐着，我们在楼上敬拜。当我们敬拜的时候，他在楼下哭。他说我有太多年没有感受被神触摸了。当他来到我们教会的时候，他说为什么我要愿意这样的来奉献一辆车给你们的教会？我所在的教会，我们弟兄姐妹都很丰富，不是换了一个特斯拉，就是重新买了另外一个新车，但是教会没有火热，弟兄姐妹好像就坐在那里等着别人服侍。所以他说他来到我们的教会的时候，他看到我们教会里的每一个人都在动，都在拼搏。他说我愿意奉献给拼搏的教会的。他说这间教会是每一个人都在拼搏的。他发信息给我的文字，他讲的说，可能我们教会里的人认为我吃里扒外，但是我愿意把这个奉献给愿意行动的教会。所以这个弟兄有这样的一个感动的时候，他就立即的来做了这件事情。那透过这个弟兄在这一次的经历过程当中，也让我学习了2个地方：第一，及时的顺服；第二，不把第二手的给神，要给就给神第一手的。Amen， 好不好？再次将荣耀的掌声归给神。Amen。所以我们也深信，在我们里面动了那个善功的，必成全这功，必成全这功。关键在于是那个在我里面动了那个善功，我愿不愿意动，我愿意不愿意动。神不会强迫我们，神给我们有自由意志的选择。神永远都在感动我们。当我们去消灭了圣灵的感动，神就不再感动我们。因此我们要第一时间的来回应神的感动。当你不断的来回应神的感动，神也不断的来带领我们，向我们显现，加给我们信心，引导我们走前面的路。所以神的显现对于亚伯兰来讲，他也是一个很丰厚或者说很及时的一个指引。创世纪的12章7节这里讲的说，耶和华向亚伯兰显现说，我要把这地赐给你的后裔。这是神向亚伯兰再次显现的时候告诉亚伯兰的。神说我要把这地赐给你的后裔。亚伯兰就在那里为向他显现的耶和华筑了一座坛。神向亚伯兰显现说，我要把这地赐给你的后裔。亚伯兰回应了神的呼召，他来到了这个迦南地这个地方的时候，有可能亚伯兰已经忘记了，或者说忘记了神要让亚伯兰来到迦南地的目的。神说我要赐福给你，我要将这地赐给你的后裔。这是神给亚伯兰的那一个呼召，并且已经很清楚的告诉他了，在这样的一个迦南地，我要把这地赐给你的后裔。所以亲爱的宝贝家人们，不要以为看见了异象就行了。看见从天上来的异象是一件事情，一直不违背从天上来的异象又是一件事情。我们不断的在宣告我们教会的异象，宣告是一回事，我进入到这个异象当中又是一回事。所以若凭着眼见，亚伯兰所看见的是迦南人住在这个地方，但是凭着信心，他有神的显现跟神话语的保证。创世纪的12章10节这里讲的说，亚伯兰经历一个环境，他在那地就遭遇了饥荒，然后那个饥荒很大，
亚伯兰就下到埃及，所以在那里就暂居。亚伯兰兜转了一圈，在埃及地经历了一番屈辱的失败，丢下自己的妻子，保护自己的性命，最终又回到了迦南地，回到起初他为神筑坛的信心之地。起初的呼召还依然在他的里面吗？或者说起初的呼召今天还在我的里面吗？我05年信主，然后06年就受洗了。我受洗之后07年我就开始回应神的呼召，我进入到全职当中。当我在全职当中做了1年，我的收入很低，那个时候是1年900块啊，那有老婆了有孩子了啊，1年是900块，我没有办法能够生活下去，所以我选择了离开神的呼召。那我就开始去经商，我开始去办公司，然后经历了很多的一些的失败，经商的挫败，一直到婚姻的一些的危机，最终都转过来之后，最终在地铁上回去的路上，神再一次的让我显明他在我里面的那个呼召，我重新回应神的呼召在我的生命当中。所以当我忽略了或者说忘记了那个呼召的时候，我会在一直兜圈子，我会一直在兜圈子，我会经历失败，好像所有的门都被关掉了一样。当然神呼召我们每一个人都不一样的，神呼召我做全职在教会当中来侍奉，神呼召弟兄姐妹在职场当中来服侍，我们每一个人服侍的领域不同，但是我们都是为着主回应神的呼召。 Amen。 所以罗马书的14章7节讲的说，我们没有一个人是为自己活的，也没有一个人为自己死，我们若活着是为主而活，若死了是为主而死。所以我们今天每一个人都是为着主而活的。 Amen。 我们有时候讲的说，哇，活得这么累，我为着什么而活的？今天告诉了你答案，为主而活。 Amen。 如果你还不清楚知道我今天活着的意义，圣经里面告诉说是为主而活。 Amen。帮我告诉你身边的人，是为主而活。创世纪的13章的1节讲到，亚伯兰带着他的妻子与罗德，并一切所有的都从埃及上到南地。那亚伯兰的金跟银牲畜很多，与亚伯兰同行的罗德也有牛群、羊群跟帐篷。圣经里面讲的说，与亚伯兰同行的，我们一起来说同行的。所以你没有意向，你要跟随意向。当你跟随意象的时候，你会领受有意象一样的那种丰盛。所以亚伯兰有丰盛，罗德也有丰盛，所以他跟随亚伯兰的意象，也有牛群、羊群、帐篷。但是在那一地居住的时候呢，因为财物很多，家产很多，以至于造成亚伯兰的牧人跟罗德的牧人开始相争。那亚伯兰最终没有办法了，他说，你我不可相争。因为神起初开始呼召亚伯兰的时候，告诉亚伯兰说，我要赐这地给你的后裔。那个时候亚伯兰离开哈兰的时候75岁了，兜转几年之后，他没有自己的孩子，所以他的焦点应该是在罗德的身上。罗德要来继承我的家业，罗德要来承受我的产业，所以那个时候可能他的焦点在罗德的身上。但是呢，有一天发生了不愉快的事情，罗德的这个牧人跟他的牧人相争，争到一种地步的时候，亚伯兰不得不做一个选择，说我们分家吧。当这一段的经历临到了亚伯兰的时候，我相信在我们的生命当中都会有这样的一个经历，有一个不欢而散，或者说经历一个很艰难的一个选择。对于亚伯兰来讲，当时对于他来讲是一个很艰难的选择，要承受我家业的罗德，我要跟他分家了。但是这是神的心意，阿们。我们一起来说，这是神的心意。为什么罗德要离开他？圣经罗德的名字的原意是遮盖住。当罗德离开的时候，就意味着遮盖在亚伯兰面前的那一个帘子被拿掉了。罗德他的选择是在肉体当中，亚伯兰的选择是在信心当中。所以当他们开始最终做了一个最坏的结局，对于他们当下来讲，最坏的结局就是分家。罗德离开，圣经很清楚的记载的说，创世纪的13章14节这里讲的说，罗德离
别亚伯兰以后，耶和华对亚伯兰说：从你所在的地方，你举目向东西南北观看。当遮盖挪开的时候，神再一次的向亚伯兰显现。亲爱的宝贝的家人，有什么事是你的遮盖？有什么东西遮盖住了你信心的眼光，遮盖住了你的呼召，遮盖住了神对你的美好旨意？是什么成为了你的遮盖？是你自己的理性想法，是你当下的环境，是你面对的问题。罗德挪开，阿们，把罗德挪开，再一次的看见神对你的显现，再一次的看见神对你的指引。帮我告诉你身边的人，挪开罗德。当你挪开的时候，你才能够看见。很多的时候，我们用过去的东西来限制我的当下，却没有用我的意向，用我的梦想来活出我的当下，所以你还依然是在原地当中。所以亚伯兰经历这样的一个痛处，或者说经历这样的一个环境的时候，是因为他用原来的，他一直带着罗德，罗德要继承我的产业，但是最终那个剧情推演到罗德要离开，不得不离开，所以神依然会怜悯我们，但是我们需要及时的挪开那个罗德。创世纪的13章15节说：凡你所看见的一切地，我都要赐给你和你的后裔，直到永远。圣经里面讲的说，告诉亚伯兰说，你所看见的一切，我都要赐给你和你的后裔。请问当时亚伯兰能够看多远？在迦南地的时候，神说，你起来看，你看，从你所在的地方，你举目向东西南北观看，你所看到的所有的一切，我都要赐给你和你的后裔。请问正常最好的视力你能够看多远？啊，你能够看多远？哇，好，这是信心的眼光。我相信当时亚伯兰一定是用信心的眼光看的，阿们。因为人的眼睛是有局限性的，所以是用信心的眼光在看，并且创世纪的13章17节里面讲的说，你起来纵横走遍这地。我们一起来说，纵横走遍这地，因为我必把这地赐给你，是不是？圣经里面讲的说，你起来纵横走遍这地。请问亚伯兰怎么走？他要用多少天的时间纵横走遍这地？用信心的眼光来走，阿们。帮我告诉你身边的人，用信心的眼光来走，不然的话，你没有办法能够经历到这样的一个丰盛的。你用自己的眼光，那个叫做梦想；你用神的眼光，那叫做意象。所以有一个人，有一天他告诉他，你在太阳西落之前，你所走过的地方都会给你。所以这个人拼命的跑，拼命的跑，拼命的跑，一直在跑，一直在跑。太阳快落西山了，他一直在跑。他说：“我要再多跑一点，再多跑一点，再多跑一点就是我的了。”最终在太阳西落的时候，他跑到最远的地方，然后他就猝死在那个地方了。所以用人的没有办法能够达到那个意象的。一定是从神来的，阿们。所以你的信心有多大，便能取用神的应许有多大。所以亚伯兰最后做了一个决定，13章的18节讲的说，亚伯兰就搬了帐篷来到希伯伦曼利的橡树那里居住，在那里为耶和华筑了一座坛。筑坛，这里是第三次筑坛，向神献上敬拜，所以谨记神在他生命当中的忠心。所以亲爱的宝贝肢体，让我们一起来拥抱神给我们的意象，一起进入到神量给我们的产业，不要让罗德挡在你的面前。我们一起从座位上站立起来，我们在神的面前，我们来祷告，向神来祷告，向神来寻求，向神来祷告。神啊，你量给我的，你量给我的产业，你给我的意象，你给我当下的带领，我要开始怎么走？我要开始怎么走？那个意象已经给你了，那个呼召已经给你了，你是在停留在原地，你还在想，你在为着你的一个决定在想。神第一时间将那个感动放在你的里面，
你里面开始要有一个回应，及时的回应。当你及时的回应的时候，就如亚伯兰他所经历的。我们一起祷告，我们一起祷告，在神的面前。哈利路亚，爸爸赞美你，谢谢天父爸爸，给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呼召，都有意向。天父，我们愿意来回应这个呼召，跟随这个意向，进入到你要量给我们的领域当中，进入到你要赐给我们的产业当中。天父爸爸，帮助我们，给我们信心，让我们拥抱这样的梦想，拥抱这个意向。谢谢天父，祝福我们每一个宝贝的家人，看见那个荣耀的呼召更加的清楚，更加的清楚。谢谢天父，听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祈求 Amen。 赞美主。